乘风破浪3成团夜在1号进行录制，新年的上班路挤满了粉丝，在男粉丝的号召下，众人为他打气。3、2、1，王者梦幻，全力成团，王心凌，全国人民加油！3面，王者梦幻，全力成团，王心凌，全国人民加油！王心凌加油！王心凌，好喜欢王心凌，好喜欢你！满满的能量 get， 传出王心凌最终以 C 位成功出道，亚军则是唱跳实力兼具的郑秀妍，接下来则是于文文、谭维维担任队长，阿娇、阿 sa、薛凯琪、郭采洁、唐诗颖、张天爱等人成团。与王心凌同队的吴谨言则是卡位第11名，遗憾无缘成团。浪姐终于画下句点，王心凌结束录影，第一时间会见粉丝，让男粉丝激动到狂吼咳嗽。喜欢你，知不知道？王心凌直播。3、2、1，王心凌，好喜欢你，知不知道？心凌，辛苦了，心凌再见，王心凌，心凌。没事，多喝水，多喝水，没事。炎炎夏日，大家记得多喝水哟。却害怕都说错。